你是否有以下任何一项遭遇呢？如果我去马耳他，有人答应给我一个很好的工作，但事实并非如此，我被迫去马耳他工作。当我到达马耳他时，我的老板拿走了我的证件。我被迫在马耳他工作，但没有任何合同或权利。我的工作没有得到报酬，至少没有得到应许的报酬。我被迫做我不想做的事情。有人威胁我，一旦离开，我和我的家人就会受到伤害。那些从我身上获利的人虐待我。我必须在同一个地方生活和工作，我不可以随意走动。如果您目前的情况符合其中一些陈述，那么您可能已经成为人口贩子的迫害者。人口贩运和剥削是严重犯罪，您可以获得所需的所有支持和保护。你需要说出来，即使您感到害怕和孤独，或认为没有人会帮助您，因为您没有合法文件在马耳他生活或工作。但您仍然可以寻求帮助。您可以采取以下措施寻求及时帮助。致电179，记住电话号码179，或发送邮件至 appogg@gov.mt， 或访问 kellimni.com 进行匿名实时聊天，或访问马耳他的社会福利处佩达区瓜达曼吉亚的圣鲁克路36号，办公室周一至周五上午8点至下午4点开放。如果您认识其他可能需要帮助的人，也请与我们联系。相信自己，您可以做到。